这是脱皮之后的效果，把玉米的皮儿、根基、黑底儿、胚芽全部脱掉，全部脱干净。这是客户家里的粉碎机，玉米经过咱们的机器完成清理、脱皮、脱胚以后，再通过提升机连接他们的粉碎机。他们弄的风俗是把那个玉米吧，粉碎以后，玉米面和玉米丝要求是混在一起的，混合在一块儿。咱们这款用户干那个粮食加工已经有好几十年了，平时生意都非常好，知名度也很高，方圆10几公里的全部都上他们这边加工。